新鲜的牛肉啊，第一口家人们先吃。哥哥，村主义自助小火锅到了啊！听说它的味道杠杠的啊！走，咱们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哎呀，满屋飘香啊！哎，环境真优美啊！这么多好吃的啊！这是鲜鲤鱼啊，一看就是新鲜啊！来点咖喱鸡胸肉啊！哈哈哈！来2两鸡胸肉，还有咱们的油黄鸡啊！这是什么啊？鲜鸭肠啊，这玩意儿好吃啊！哈哈哈！哎呀，牛肚底板丝啊，最后来点脆鸭肠，嘿，满满登登啊！店家上锅啊！好嘞，客官锅来了。哎呀，麻辣鲜香啊！鱼头搞里头，新鲜的羊肉卷啊，来搞里头，羊肉啊，嘎嘎香啊！来麻辣牛肉啊，搞里头，毛肚搞里头，7上8下的小毛肚啊，真香啊！哎，咖喱鸡肉啊，搞里头。真香！鱼头好了，来看看嫩不嫩啊？真嫩呐！就是鸭肠啊，千万别煮老了，给它来个7上8下啊！真脆啊！荤素搭配啊，拒绝浪费啊！米饭免费吃啊！今天必须搂他3大碗。手机眼跟上啊，看见菜没就泡汤啊！哎呀，这口地道，灵魂交给啊！搞里头。店家再来2碗米饭。哥哥，和气